康瑞台风重创台湾花东地区，狂风暴雨让人印象深刻。但在宜兰县壮围乡的美城村，就有居民拍下了10月31日在强台登陆时，强风之下，一群可爱的高跷痕团聚在水田里，努力对抗着康瑞台风所带来的强风暴雨。即便是被风吹到往后退，也会努力的向前，有的还不时趁机整理羽毛。就有鸟类专家表示，其实水田就是大自然环境的一环，如果发觉有危险，高跷痕也会自己躲起来。而且不只是人类有防台的方式，其实就算是可爱的小动物们，也会有自己的防台方式。